演艺圈又一对姐弟恋宣布结婚，相差14岁不被看好。前妻很酸40岁的她是阿姨，如今让人跌破眼镜。演艺圈又一对姐弟恋宣布结婚，相差14岁不被看好。前妻很酸40岁的她是阿姨，如今让人跌破眼镜。娱乐圈出现姐弟恋早已不再是什么新鲜事，像是贾静雯和修杰楷相差9岁还是幸福的让人羡慕，而钟丽缇和张伦硕相差12岁这样打脸酸民，如今又有一对出现了。就在前不久才刚刚曝光一对相差16岁的恋情，女方则是女神李冰冰，并且李冰冰在访问当中说，我已经足够强大，强大到能掌控自己的感情，不惧失败。到今天，我承担得起这样一段恋爱所有可能的各种结果。既然这样，为什么不试一试呢？于是，他就恋爱了。而近日又一对姐弟恋曝光，两人直接宣布结婚了，成功脱单，携手走入婚姻生活。那就是40岁的萧淑慎，她因为搭 Uber 而认识26岁驾驶男友，两人从此坠入爱河。虽然一度不被看好，但不影响两人感情。萧淑慎曾透露，对方每天都跟她求婚，在厕所也求，也早打存折，信用卡薪水全都交给他。萧淑慎早年是十分受欢迎的演员，2010年因为负面新闻让他的演艺生涯大受影响，但后来努力复出演艺圈。25岁的梁姓嫩男在圣诞节前夕于 IG 公开多张亲密照，更直呼萧淑慎女友，大放公开恋情。事隔仅仅23天，男方又在脸书写下长篇告白文，透露这段相差15岁的姐弟恋相识、交往过程，甚至在最后向她求婚，乃愿意嫁给我梁轩安吗？对此，萧淑慎还尚未回应，两人恋情简直进展神速。Sponsored at 40岁话题女王萧淑慎多次登上版面，重创形象让演艺事业跌落谷底。三年前曾推出单曲《女王》，试图东山再起，却又消失于荧光幕近两年。2016年她遭目击与梁姓嫩男约会，她虽坚称和梁男只是朋友，但梁男却在平安夜大晒多张亲密照，大放闪，公开认爱。事实上，萧淑慎之前才被爆料，梁楠今年八月与妻子离婚，离婚原因就是萧淑慎。梁楠前妻也在狠酸祝福你和萧阿姨，但萧淑慎则否认，表示梁楠八月离婚，两人11月才认识，根本不可能介入他的婚姻。据了解，25岁的梁楠工作范围包括高尔夫球业务及旅行社，家境不错，与前妻结婚两年，育有一女。萧淑慎男友脸书全文，今天是很重要的一天，不平凡的一天，新气象，新景象。在过年前，我要做一件事情，和他一起面对未来的一切。 Sponsored at 曾经想过这件事情要浪漫，要很特别，或者在海边，人多或人少，要多么盛大等，但我选择在这儿。
在这儿与世界接轨的大平台。肖书沈小姐自从认识奶廖姐奶，听奶说的过去及经历让我感到心疼，很抱歉奶的过去我无法参与，但今天起奶的未来我永远都会在怀疑。有时常常想，我有什么资格，凭什么说爱甚至拥有奶？离婚过，犯错过，无论事业或情感。不过这个答案我想我清楚了，想太多。大部分的人认为我们俩一定有什么可图，炒新闻吗？为了利吗？为了爽？还是？但通通都不是。 Sponsored at 这样的奶，这段时间谢谢有奶，无论我贫或富，健康或不健康，有地方住或没有地方住，有东西吃或没东西吃等，奶始终待在我身边不离不弃。面对，我很清楚知道，当我做了这件事情，后面会有带来多少的评论，但那些都不重要了，重要的是陪伴与懂得比爱情更来的重要。当能够找到遇到陪伴和懂得的奶，那我还在等什么？感谢。说真的，我很感谢最近吵得很凶的一家公司，因为 Uber 让我遇见了奶，也诚心希望台湾能够合法化，若这都无法合法，那什么叫违法？奶懂的。 Sponsored Apps 社会标准，媒体，过往，报章，杂志，朋友，家人，曾经想过为奶澄清许多的事情，我是住去说些什么，但现在发现不必要了，不需要的，因为我好好的疼奶才是最重要的。什么是爱？包容，忍耐，年纪，经历，同性，异性，互相接受，同情，付出，自私，任性，霸道。爱是什么？爱是无条件，因为爱所以不上婚姻，进入婚姻组织家庭。结婚是个非常慎重的决定，一个给对方的互相扶持照顾的承诺，不论如何都能共同承担与享受。书沈不想多说奇奇怪怪的甜言蜜语，但想对奶说，我再也舍不得去浪费一分一秒，再没有规划的流逝，我必须带住我们和让我们的画面明确，让我们拥有一个充满爱的家，属于我们的家。 Sponsored X 对了，提醒奶，不是要说我有多好，而是要告诉奶我有很多缺点哦，所以想问奶，肖书沈，奶愿意嫁给我梁轩安吗？在经历过风风雨雨后，肖书沈总算完成了终身大事。所以说，年龄不是距离，幸福真的存在，祝福他们吧。